虽然只有一张脸，但是他有多种表情。身为一个偶像，有时候如果被定位了，好像他只能只有一种表情。这个王子他说他现在不再微笑以对，要用自己的态度来表现，不是一直都微笑哦，是想微笑的时候再微笑，然后想哭的时候就哭，是这样子吗？差不多。还是这是唱片公司的宣传手法啊？怎么说呢，我觉得开始慢慢希望有机会让大家看到，像刚刚冠宇哥说的，就是样子有一个，所以表情它其实有很多种。嗯，那也不会是没有笑了，可是可能这一次刚好封面那一些是没有笑，然后第一波歌是比较态度的，对。可是后来专辑里面还是会有幸福啊，还是会有阳光的元素，那当然还是会有笑的。对嘛？我想，怎么可能你不笑呢？不太可能的，不太可能不笑，对不对？你刚刚一进来的时候，我问你这问题之后，你第一声就是在笑。真的吗？对啊，就先笑了，然后再回答，对不对？所以我想说，不太可能不笑。笑笑很自然了，对我来说。对，而且对你来讲，这是你的魅力耶。谢谢。这是张栋梁的魅力，欢迎张栋梁。Hello。是王子呢，还是无敌呢？还是微笑 Pasta 呢？没有，就栋梁。我觉得拍戏是一个很好的经验，也是一个很好的，就是会让大家，因为我一直觉得说唱歌的时候，其实大家看到的你有限，就是比如说上节目也好啊，听电台啊，或者是签唱活动之类的，可是你在这些活动，你都不会有一些，比如说不会有太大的情绪，可是你在拍戏的时候，你会生气，你会发脾气，你会伤心，你会哭，你会掉泪，对，不是平常的。对，所以我觉得会让大家看到很多层面的你，让你这个人更立体化。是，对，所以我觉得经过两档戏下来，其实不管是对唱歌或歌手的身份都会有帮助。有帮助，听张栋梁的歌声 ，range 更宽。我的瞬间，寂寞却把。沉默的瞬间，这是张栋梁2009全新纯爱专辑里面的 title song。 这首歌我觉得你在唱歌又经过戏剧的洗礼，就表现出来就更放更不一样。可能也是因为这样的曲风吧，比较少唱这样的，可是我蛮喜欢唱这样的曲风，尤其现场就会很容易带动气氛，很嗨这样。所以希望是用一个比较有爆发性的声音，这个很有角色感，对，就很有态度，唱的对，很有一个角色的那种精神在里面，对不对？很容易抒发情绪，对。你说拍戏对你来讲也是一个帮助，那你觉得拍戏对你来讲是比较容易呢，还是唱歌对你比较容易？因为一个歌手，当然你已经成了一个品牌，你自己歌声的品牌，大家觉得你唱歌应该对你来讲应该蛮容易的。可是我知道，当要完成一张专辑之前，你对自己的期待一定是，你希望自己的表现是什么？你给自己设定的 level 一定是不是那种啊随便进去录唱 OK OK 就好了？你是要有一个想法的。当然了，所以这也有难度在那。戏剧你并不是从戏剧出身，所以大概在揣摩上面应该也是难度颇高吧。我觉得现阶段对我来说
发唱片还是会比较压力，嗯，因为我觉得拍戏它是一个团队，嗯，当然我觉得唱片它幕后还是会有很多人帮你，包括唱片公司啊，然后可能制作老师啊，词曲创作人这些，但是很多时候就是你一个人站在最前面，嗯，可是拍戏至少会有女主角嘛，最少还会有女主角，嗯，然后你可能会有男二女二，然后会有其他的演员，嗯，导演，嗯，剧组，大家一起在撑这个东西，嗯，所以我觉得拍戏，我觉得发片我会比较有压力，嗯，而且像我觉得每做一张专辑它就是自己的一个小孩这样，嗯，那当然你会希望这个小孩是现阶段你可以做到最好的，嗯，你不会，如果我现在可以做到80分我就要做80分，我不可能做60分，嗯，因为你这张专辑做了60分它就过了，它一直都会存在市面上，嗯，你不能说当没做过，不可能，嗯，就是就出去了，嗯，所以我觉得做专辑会有做专辑的压力，然后到宣传啊，然后到各个地方跑啊，其实我觉得做唱片还是会比较有压力一点，嗯，不过因为现在唱片市场就是不是大家可以抓得准的，当然，哦，也不是说你做了多大的努力它的回响回应就会如你所愿，嗯，现在的变数更多，嗯，那你现在的压力可能也是在于就是你不知道自己就是做的时候是别人的需要吗，还是说你只管对自己的期待交代，我觉得其实在做的时候当然不是自己开心的，可是我觉得自己开心的成分要有，嗯，因为你一定要先娱乐自己，嗯，你要做得开心，嗯，那你这个东西才会被大家听起来是觉得有感觉的，嗯，那如果你硬做一些你没感觉然后你只是觉得，嗯，哦，那可能市场要这样的东西或什么，嗯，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平衡，但是它一定要有你自己喜欢的成分在里面，是张栋梁的专辑都被大家期待定位成是纯爱，因为你的歌声有一种就是还有一种年轻人初尝爱情的那种纯真跟期待，也有那种勇气，甚至是就是那种清新的感觉，所以大家把你定位成是纯爱专辑，但是你现在的戏剧不一样了，你经过的可能也不是纯爱，也有很激烈的爱，所以在这张专辑里面你尝试的就是比较多元，对，这张专辑其实包括歌词意境或曲风都蛮多元的，嗯，是，不过里面当然也一定要有在 KTV 里面大家必唱的歌，有，这次有，希望大家会捧场，是蛮多的，啊，介绍一下这个歌吧，哎，现在听到的这首歌叫说你也一样爱着我，嗯，是这张专辑最后加的一首歌，嗯，所以我们这张专辑有11首歌，是，对，因为后来发现整张歌平均来说都长大了成熟了，嗯，可是会觉得说当时第一首让大家认识张栋梁的歌就是当你孤单你会想起谁，嗯，那也因为那首歌奠定很阳光啊很正面，嗯，然后很微笑的一个感觉，嗯，所以我们希望可以虽然说过了3-4年了，对，希望可以找回那个感觉，所以我们就想说做一首这样的歌，就是大家现在听到第一张唱片的感觉，就是比较青涩然后比较很直接的就表达，嗯，因为其实现在开始慢慢比较内敛，嗯，很多情歌都比较内敛，没有比较直接比较，嗯，就是青少年勇敢的那种东西，嗯，我爱你然后说你也一样爱着我，嗯，我不管你就要说你也一样爱着我这样子，是，所以我觉得后来就有一首非常甜的歌就是这首纯爱专辑的代表说你也一样爱着我。